谢谢你陪我一起走了这么长的时间。走过了曾经的黑暗与压抑，走过了无数无声呐喊的夜晚。谢谢你陪我一起做个最激情的梦，一起看到美好的希望。谢谢你紧握着我的手，脚步不曾停下。虽然我们也曾一起面对挫败，一起面对各种打击，谢谢你没有转身离开。未来我们还要一起面对许多的挑战与难关，坚持每一个选择与决定。我们还要做得更多，做得更好，一起养育我们的孩子，照顾我们的长辈，守护我们的家园。只要有你在，这里就是我们的家。一起继续挺台湾。